司机大哥万万没想到，他只是夸了一下后面的女人长得漂亮，男人就让他大饱眼福，命令女人将扣子解开。女人不敢反抗，照做不误。司机看得十分激动，就要给他们免去车费。其实品如在几天之前还是个乖乖女，只因为在铁道口和阿伟擦肩而过，只一眼她就沦陷了，脑海中全是阿伟的身影，和男朋友在一起都心不在焉，对这种平淡的生活再也提不起兴趣。为了缓解心情，她来到天台抽根烟，却意外撞见楼下酒吧老板牵着一个女人来玩游戏，她三观被震撼到了，心里似乎有些激动。第二天，她在书店找到一本游戏书，如饥似渴地汲取里面的知识，终于明白自己到底缺了什么。她也想成为这样的女人。鬼使神差来到楼下的酒吧，却不敢鼓起勇气敲门，正好一个男人开门将他拉了进去，仿佛一只小白兔来到了狼窝。阿伟是这里的常客，过来打招呼，这让品如更紧张了。从来不喝酒的品如端起酒杯就干了一大杯，身子瞬间倒在男人怀里。品如在一个房间里清醒过来，原来这里是酒吧的地下室，里面有各种玩具和刑具。阿伟问他是否还记得喝醉后说的那句话，他轻轻地否认。阿伟以退为进，就要离开，品如终于忍不住承认了，还说第一眼看到阿伟就爱上了他。阿伟毫不客气地开始教他做事，还进行了一番 PUA， 说他嘴巴有味道，以后不要抽烟了。为了讨阿伟欢心，品如决定做出改变，买一身性感的衣服，做个头发，画个口红，摘掉眼镜。果然再次见面时，颜值惊呆了这群老色鬼，但是阿伟继续对他 PUA， 说你现在只不过变成了普通女人，这只是起点，还让品如自己说应该如何对待他。品如羞涩地说道，此处省略3000字。除了身体上的占有，阿伟还让品如和男朋友提出分手，以后专心侍奉主人。阿伟是广告公司的设计总监，最近面临创作瓶颈，品如的出现让他重新有了创作灵感，命令品如来到公司，俩人拍了很多创意大胆的写真，这些写真发表在杂志上，在书店随处可见。品如认为这是自己收到最好的礼物，为了成长得更快一些，阿伟带着品如来到十字路口，蒙上眼睛只能听到人流如织的声音，主人命令他在众目睽睽之下脱衣服，品如内心十分挣扎，最终他选择相信主人。四周终于安静下来，品如也已经精疲力尽，眼罩被主人摘下来，他才发现原来自己在那个熟悉且安全的酒吧里，一切声音和光线都是朋友们制造的模拟效果。奴隶无条件地信任着主人，主人也在充分考虑奴隶的安全，两人不再只是简单的支配者和被支配者的关系，而是可以互相信赖的灵魂伴侣。这是品如人生中最好的一个生日礼物，他突破了自己内心的界限，收获了一个全新的自我，此刻他感到无比的幸福。正在俩人你侬我侬的时刻，有人过来砸场子，是阿伟之前的女奴，他显然喝多了，对品如冷嘲热讽，这一切本应该是他的，忠诚的他却被主人抛弃，他发疯一样要报复阿伟，砸碎酒瓶冲上去，阿伟赶紧逃跑，一个人跑，一个人追，很快阿伟就无路可走，女人却跪了下来慢慢爬过去，阿伟以为有转机，想要先安抚好她，却被她扑上去狠狠咬了一口。阿伟再次醒来，出现在酒吧的地下室里，原来是品如救了他。昏迷中的阿伟却一次次叫着第一个奴隶的名字，品如终于知道自己只是个替代品。阿伟回到家，看着怀孕的妻子，摸着肚子里的孩子，心里有些乱，妻子意有所指地提醒他，他马上要做爸爸了。阿伟经过这一连串的事情也已经累了，他让品如把前男友找过来，命令俩人现场直播，然后做了个了断，让品如回归自由，替代品终究成不了正品。品如回归了正常的生活，阿伟也回归了家庭，妻子为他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宝宝，新生命的到来让他似乎产生了幻觉，难道这就是迟来的惩罚吗？俩人的关系已经结束，但凝视深渊的人也终将被深渊凝视。